比较担心风大把中分吹歪了。我就说没那么中分啊。因赖萧首支合体影片在路上2日晚间上架后，短短43小时，所有平台累积观看次数就突破800万次，不止点阅数快速飙升，网络上更掀起二创风潮。绿委王定宇制作美食版本，邀蔡总统到台南吃牛肉炉，还有网友哭诉赖萧2人车内对话，笑说先下车的蔡总统可能已经在开心吃泡面。而影片下方甚至还有一次中国网友留言说，如果大陆有这样的团队就幸福了，要台湾人坚定走民主道路。中国网友看这支影片流泪，我相信是应该被这支影片所呈现的民主价值感动而流泪了。我向大家报告吼。蔡总统和青年和美庆当时出门啦，就当时拢回来，大家唔免替烦恼啦，好不好？影片广受好评，赖清德也笑得开心，但看在柯文哲眼里，似乎不是滋味。不止第一时间嘲讽，点阅数才5万，破100万后还是酸溜溜。或者说，民进党治国不怎么样，选举一流，拍那文青式的电影。这个是他们的专长啊，影片拍尽啊，坏事干绝啊，这就这样。你拍一大堆影片又怎么样？年轻人的那个猪问题，我跟你讲哦，这个。上午才嘲讽民进党，下午立刻释出青年创业甘苦谈影片幕后花絮。画面中，柯文哲又哽咽，差点落泪。因为现在柯文哲他的在网络上的声量没有新的梗，所以他就是逞他自己的口舌之快，然后获得这个最大的新闻量。选战倒数能不能在空战战场中抢尽风头，也是评审关键。三立新闻由嘉伟、简若宇台北报道。